到张婉婷控诉丈夫冷暴力，却又强硬地叫她闭嘴，才明白有一个强势且无法沟通的伴侣有多窒息。我那时候就觉得是冷暴力，就是我能在他旁边一直哭一直哭，他可以不说话，他可以给你递纸，他也可以给你倒水，但是他不能问你一句你怎么了，他怎么是这样的，是在叹气，好窒息。张婉婷喋喋不休地抱怨丈夫冷漠无情，但事实上不是宋宁峰不想解释，是他说话的权利早就被剥夺，根本插不上话。只因为宋宁峰和周迅谈过恋爱，还与王传君的妻子齐溪有过一段婚姻，自觉比不上他们的张婉婷便想着打压宋宁峰来证明自己是优秀的。我的点就在这儿，我从来没有跟你说过你应该怎么跟我。你可以跟我说呀，你不具备这个能力。那你换一个人吧，你找人家爹把你当神一样的，看你哪儿都帅，看你哪儿都好，为什么非要拉着我解决问题呢？我解决不了，我用我的方式来给你解决问题呢，你不干。张婉婷总是会陷入到自己的一套逻辑中，沟通错位或许是他们产生矛盾的最大原因，并且结婚后她也从没想过和丈夫磨合，而是想要把丈夫不断改变成自己想要的样子。一怀孕了以后，你就拼命的改变他，拼命的改变他。那你改变什么了吗？我没有什么改变，我反而因为他更能做自己了。我就为你生了个孩子，我给了你一个家，你有什么资格跟我这样讲？婚姻中只要求对方做出改变，而自己却一直任性地提出各种要求，张婉婷也没觉得自己有任何问题，甚至有些沾沾自喜，最后只能造成物极必反的效果。明明宋宁峰从前也是个意气风发的少年，演戏的时候满是灵气，但现在却变成了面如死灰的模样，在张婉婷面前卑微到了极致。就在易立竞看到他的自画像后，一语道破了他藏于眼底的悲伤与无助。是有点无辜吗？我反正看到了这个，我就一直盯着这幅画，我看到大大的悲伤，大大的悲伤，这后面藏了好多委屈，这悲伤组成所有东西是个悲伤。可即便易立竞已经把话说得这么直白，但张婉婷还是守着自己的一套逻辑，不断强调着她为男方付出了多少。那你想，我那么坚定要给你生一个孩子，你一无所有的时候，我为你生个孩子，我为你怎么样？我理解你的情绪，但是我觉得这个话值得商榷。孩子你不想要，你说你想要，那也是你的决定。易老师说出了宋宁峰不敢说的话。易立竞的话直接击中张婉婷的眉心，她不能一味的拿孩子的事来绑住宋宁峰。生活在这种没有平等没有尊重的畸形婚姻中，宋宁峰眼里的悲伤也就浅显易懂了。